个穿着复古西装拿着手指弹着魔法乐章，漫步走在沙漠里的被岁月放弃的时光，望不到边境的帝国，永远不出现的王座，我用金钱穿梭依旧而临错过的部署，变成圣诞玛格丽特陪我变成了苹果，朝鲜式的生活还是他原本沉默的小丑，不是烟斗的烟斗连成的鸽子